假设 f of x 呢是下面这两个多项式相乘的结果，我们现在要来求 f of x 的 x 三次方向的系数。好，那三次方向呢，我们如果把这两个多项式乘开的时候呢，我们来观察一下，第一个乘第一个是不是七次，这不是我们要的，所以我们就不需要一个一个去乘开，我们只要来观察 x 三次项呢有什么可以组成 x 三次。好，四次不可能会变三次嘛，所以四次的就不用看了。好，那如果是这个三次的话呢，三次方的话你是不是要乘上一个常数项，好，这样才会变三次嘛。好，所以前面第一个括号呢是负的 x 三次方，那后面的常数项呢是三，所以乘起来之后呢就是负三 x 三次方。好，那接着呢再来就是看二次了，二次要乘上什么，乘上一次，好，所以二次要乘上一次，可是我们的二次呢是负 x 二次，那第二个括号一次项呢是缺项，所以呢它的系数呢是零，所以我们就写零 x。 好，那乘起来之后呢就是零 x 三方。再来我们这边二次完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个一次，但是一次呢是不是缺项的，好，所以本来应该要有一个 x 一次乘上 x 二次。好，那一次在第一个括号当中是缺项，所以我们就写 0x。 好，那在第二个括号呢是 2x 平方，所以我也写上去 2x 平方，相乘的结果还是0的 x 三方。好，最后一个常数，常数的部分呢是不是要乘上三次，这样才会变成三次。好，那我们的常数是什么，负一。乘上三次的地方呢是一个 x 三次，所以乘起来之后就是负一个 x 三次。接着我们只要把这所有的情形加起来，负三加零加零加负一，所以我们是不是有负四个 x 三次方，所以我们 x 三次方的系数呢就是等于负四。